消防队员全身上下包紧紧，一身防护装备仔细擦拭救护车的担架和车内每一个角落。因为这辆救护车才刚刚载到发烧咳嗽、判刑2个月还没有入监的通缉犯，一结束任务，赶紧来一个大消毒。 到底怎么回事？原来基隆警方日前逮捕一名窃盗通缉犯，而嫌犯当时不但发烧38度，还不断的咳嗽。警方赶紧请消防队用救护车把他送到医院检查。到警察局那边的时候，他才告诉我们说他有一些接触史，然后我们量了他的体温之后呢，发现他发烧38度。当下我们立即在现场那边着装，就做全套的防护衣。 虽然医院初步判定是流感，但因为嫌犯有家属刚从日本回国，检方担心有潜伏期的危险，还首次特别与视讯开庭，还准许他自行先隔离20天之后再发监执行。本所为求慎重，所以通知消防队到场协助处理。经送医检验，该男子因为 流感症状，而桃园地检署也在桃园机场设立了临时侦查庭，侦查庭的中间放置铁架，挂设大型的透明塑胶片，用来作为阻隔飞沫传染的防线，避免通缉犯反驳侦讯造成的疫情感染。尤其新冠肺炎疫情延烧，现在连法庭侦讯也得小心再小心。记者朱立荣基隆报道。